有人懷疑宿命，有人從不抗拒宿命。宿命代表一種距離，平衡的時空，互不相交，互不干涉。時間同氧氣一樣，都是有限的。當你在另一邊吸一口氣，正正代表你在我的世界缺席。我好想相信这一刻我和你其实完全无关，我其实好想知道并没有另一个你。宿命的计算方法就是秒般的男主角加半秒的女主角，配上感性的旁白，诚意怀旧的场景加二手的质感。其实要拥抱宿命一点都不难。